我们等下请隔壁那个小美眉来听。该不会做菜都是 AI 吧？这两个在装我操，笑死！哎，我小静。哎，我是爱坤不死大。不要乱讲话。因为要回老家，所以就顺便找了南投的露营区。第一次去南投露营。对，在国信乡，也是第一次礼拜五去露营。应该会很多人。我们这个小 I 人会害怕。你小 I？ 我 I 呀，I。屁。露营区叫什么名字呢？叫上野左岸，那边的海拔算高海拔900公尺。国信。哇，光秃秃。靠你妹！这边什么地方921纪念碑。哦，这边有厕所哎，所以这边是可以测速点哎。我把这边拍下来。水测点。哇哦！小心哦，不要太靠边。你不要太靠边哦。好。先让它过去。快过去了。好，可以。那个下去就山崖。是要到了吗？还3分钟。哦，登山口，中心山登山口。哦，上野左岸剩2公里。大了，天气超好，真的，而且旁边也是我看过的 YouTuber， 太巧了，真的太巧了。看一下西边，哦，第一次离溪这么近，对不对？很棒哎。我在吃油饭。吃什么油饭？吃7夕限定的麻油油饭。所以今天是董月。董月。还好旁边蛮多路友的。真的。还在吃。好吃啊。好吃啊。刚吃饱了，不用吃饭了。好，我们来介绍营区啦。我们也要走上去特区。对。特区就是唯一需要搬上去的。车停在旁边，然后要搬装备上去。好，交给你了。金，给你。你要干嘛？我在下面跟你打招呼啊。这么胖还不减肥一下？哇，这个不搞错。好烦哦。然后自己搬装备到这边来，然后它是一帐包区，也有洗手台，这样还不错啊。稍微不能太大帐篷。
这样子可以。然后我们在下面1区，我们在15，然后14、13，这也可以3丈。然后这边是12、11 2丈。好啦，不时大膝盖不好就不要让他走了。虽然他非常需要减肥，往前走。然后这边1区旁边就直接有一个卫浴。其实我们刚刚卫浴已经介绍过了，但是发现谁没录？你吧，你给我的你又没说没录。我喝美露，美露。厕所，做事的一做事间一，间，快速2间，间，应该不用。好，然后卫生纸外卫面，生纸的外面，然后淋浴间，淋浴间，然后有干净置物架，没有洗衣精、置物架洗发精，要自备好，淋浴间，一样的。可以合在上面好，，关灯。关灯，然后冰洗箱、手台、镜子、镜子冰箱，冰箱很新的样子哦。哦，很大的。冷哦藏， OK，三温饮水机，饮水机，它这边还有2个小便斗，小便斗，然后这边是猪区，低，猪吧，对呀，不低是讲猪低低低就讲低，猪区啊。你才猪嘞！好啊，有好凶哦，有人逼跟猪我听不懂。我们隔壁站的，他也是露营区，这么这么巧，那你们要走了？坐一下。啊，OK，我也要想到跟你们打招呼。啊，这边是低嘛，低有人就快速带过。那一个他也是 YouTuber 吧？对对对，他之前也有介绍我们就是 JS 但他们是汤 S， 然后也蛮多人观看的。嗯，对啊，介绍得蛮好的。对啊，14、13、12，对，12是1丈的，11也是1丈。我们那时候有考虑这2个，B6、 B6、 B5， B5，那这 B4，对，B4有人。这边是 B3， B3，哦，这里蛮，哦，这是2丈哎，B1、B2，B2，B 的很棒哎，而且感觉不会晒到什么太阳，哦而且还有小小树，好可爱啊。这边要规划停车格，应该一样的吧，都做事的，晶晶她很想介绍，没有所以，就交给她。也是做事的，好，好，应该都长一样。好，好，诸如此类，好，结束一切。一样贺中牌，对，一样然后这冰箱还多2 2001个。这里是特 A 3特丈， A，晚一点才会有人来。他们是面这边呢，哦，面这通边好像常应该都会面西吧？没有啊，很多人都不面西耶。哦， A 区好，这样不错。 A1、A2、A3、A4、A5，入口区，他们应该没有什么银本部吧？还是有？这会不会就是银本部啊？应该是吧，我也不知道哎，问一下。请问一下，那个是银本部吗？应该是。应该是啊。是有在拍影片吗？对啊，我们要在拍影片。眼熟眼熟。你好，你好。没有，我是想说，如果是银本部上去看看的。谢谢，谢谢。你要去银本部，去看看。其实我们也不确定的。你被拍片，你拍什么？我在拍一片，迷片因为我在一区啊。哦，好，OK。哦，我这样脸很猥亵，你这样对吗？而且你应该要拍到好黑哦我们两个。，他黑，你的脸好黑哦。那你要对好，对不起啊，你看又被骂了。对吧？每次我拿镜你看头就我会被骂拍了。北泡泡又咪咪的。我本来要北泡泡用你，那你北泡哎，泡用这边。空拍应该很漂亮哦，我转过去。这边空拍应该蛮漂亮的，好棒哦！看起来，那应该是住家而已哦。看起来还是不要乱靠近的。好，我也不知道是不是银门部。我去查一下，大家的帐篷都蛮大的耶，都蛮长的。对的，这样然后等一下前面有可以下去西边的地方，下溪，下集。你说下溪然后去看景色嘛，所以俗称叫下西下啊隔壁下溪下井，下井不知道怎么念呢？下西下集啊，还有蚕下溪下井，下溪下井，
是吗？下溪下有人会井啊，台语吗？就是下溪下井啊。下溪看景的叫做下溪下井。为什么要下井？哎对，他们的帐篷都是大的。真的看起来都好舒服哦，对，我也累了，对，好累哦。因为它是狭长型地形，嗯所以其实要走蛮久的，从最外面走到最里面。真的。等一下还要煮饭呢，猪凡，煮饭，煮个厉害的啊，可能是今天周五，大部分人都是来野冲，周四来录的人现在才慢慢收，啊所以银银主主不会就没有周一到周四可能不会特别没有赶，特别赶。对对对，还不错啊，我觉得有时候下午的时间也蛮需要的。我们这边订的话是一张1200。这边是西市，哇，看起来很透清凉，是有鱼哎，好多哦，哪里哪里？哪里那边不都是可是蛮小的哎。很迷你啊，那晚上会不会有西虾？感觉可以吃脚哎，那你要不要脱吃脚？我觉得会被人家骂，吃脚皮哦。好酷哦，这边超浅的哎，这边小朋友玩水超安全，我们就在脚踝吧，我们那一区下来的话是在那边，那边有一个路口。看明天有没有空，或者等一下有没有空来玩水，啊好，先上去。有酸辣汤的。仔都来了，到6月20就带回去。说好的1人1台电风扇。因为你说你要找什么特别的，要有什么？别骂我。4点多了，隔壁的路友也撤了，现在是我们这一仗。新东西，但是还在研究。我们买了2个新玩意，新玩意是哪个国家的说法？台湾。确定？不知道说他每次考试都不及格。因为你一直在考我啊，我考你什么？小静一直在考我，我考他都你什么？会说考我，我就这样子，你什么意思？应该没人知道吧？应该知道吧？然后就被毒死了。对啊，那个皇上啊，皇帝啊，他直接用他手涂毒药就好了，他每次都会舔的，好对不对？他不是想要整死他吗？是皇上吗？天皇。天皇。你要变什么魔法？来做一个最近很夯的甜点。有多夯？看不到你的动作啊！你帮我做啊！有多夯？我要拍你啊！很特别，豆腐加上美露，好像看到蛮多人这样吃的。再加炼乳。对啊，不知道什么味道。还好啦 ，OK 啊，比我想象中好。是什么暗黑料理？哦，看起来很不错啊。我们等一下请隔壁那个小美眉来吃。她会不会哭出来？对，就是你开心了。好，这样应该可以吧？可以啊、感觉就很雷呢，是吧？出啊。嗯，哦，不像豆腐耶。那有粉呢，你还好吗？还行吗？我在喝什么？啊，粉太多了，不要许我，我要重吃一口。炼乳是要多久？没有得吃，那什么我声音声音？我是觉得蛮好吃的，出乎我预料之外。有点像中华豆花，然后没有豆腐的感觉，嗯，好吃。巧克力好吃。最主要是美露跟炼乳吧。对啊。
尚提水，汤烫塔。和尚吃肉，怎么乱讲话？你是韩国的，日本的。日本啊，对，日本的和尚可以吃肉，可以结婚，不能吃肉，是这样吗？你们乱误导我。没有啊，反正骂你就好了。所以日本的和尚是可以干嘛？结婚。结婚吧。好像肉也可以，就是化缘化到什么就吃什么啊。哦，对耶。嗯。那我化到牛排，我就可以吃牛排。好好。那首先你要先去当和尚。和尚租车啊。搞。来，今天食材比较轻便的烽火台，然后这个是很炫耀的样子。米酒跟黑胡椒。我问他们把火灯啊，要不要什么？火灯，他们一次拉就有用。可以啊。要去问隔壁叶冲的要不要头灯。嗯哼，有人家有。差不多可以。别喝太多。公子很可爱。够了吧？这是什么？真的是很黑暗呢，完蛋了，这次落晒啊，看起来非常的唾弃，蛮丰盛的，人都难吃，什么都不奇怪。了不起，我朋友们。首先先吃弄虾，梦想。OK， 比较熟。这它的标准就熟不熟的问题。有腌进去吗？有。黑胡椒可以再给。吃不出生意人来。直接把冰块放进去了。毛毛
水哦。金色山脉的蜂蜜啤酒，好像之前喝过，对不对？你去现场有喝过？因为我们今天轻量化，所以没有带制冰机。你要两杯？哎，我看那么下面是我很卑微，为什么不是有分吗？没有分吧？是你的手挡到了。不是啊，我记得哪那有个国家后面喝吗？还有高低的样子，是吗？有吗？是这样，地的。然后我们两个在那边喝酒，然后隔壁2张都还在打，他们叶葱。差不多好了啦。哦，我们现在再不要试试看叶葱？可以啊我，觉得蛮方便的。确定不会吵架？为什么吵架？夏天比较容易吵架，晚上比较凉，比较不会吵吧？应该是。隔壁竟然有3个小孩，好厉害，太猛了，佩服。会不会很大声？咕咕咕的声。然后我们吃饼干， ASN 啊，沉浸式吃饼干，吃饼干应该都会有声音吧？没有声音很难吧？你吃饼干有声音吗？但是应该就不能有那种那种就不要嚼的声音，但脆脆的声音应该可以吧？请问可以吗？你在干嘛？在干什么？我在睡觉啊。哦，你要睡了？屁呀！现在几点了7点多的样子。很早，而且现在大家正嗨呢，真的。好难得在这么嗨的时间来。叶葱的时间，旁边都刚叶葱来。要早上8点被凉醒。哇，旁边2张都好像还有在睡。不用太多了。早安啊！早安。我们今天没有要做早餐，不要转台哦，因为我们今天吃毛毛沙，好可怜哦。还有拿铁。因为今天是周6，那因为等一下应该会满站，对吧？满站的、啊。分享。想说早点撤收，不要让领主那么急急忙忙的打扫。你看到我们很优质，因为我们平常都是平日录影，领主都会说啊，能待到下午没关系，慢慢来。啊，因为今天是假日，我们想说就不要。对，我们先吃一个铜锣烧，垫一下肚子，然后变成小叮当。现在不能讲小叮当，小叮当是老人家在讲的。所以你都讲小叮当对不对？没有啊，哆啦 A 梦。小朋友应该都不知道什么是小叮当的。啊，有啦，现在有小叮当主题乐园，还在吗？还在吧？应该还在吧？不知道，是吗？我知道小人国，所以小叮当没有了吗？真没了。是吗？等一下还在，你就说人家倒了。然后吃完之后，我们就要回小静南头家。他南投人，第一次来南投露营，厉害吧？我南投市啊，所以没什么看。我在3重啊，也没有在3重露营过。对，哇，可以露营的地方吗？你去公园啊？3重有桥下。公园大。等一下被骂。桥下。我看你们的频道，你好，你好，而且最近看的很多，真的吗？我有 follow 你们，哦，谢谢。真的。啊，你们平常都是假日来录的？对，我这样来。然后我们第一次跨到礼拜6来，不然我看你们都是平日啊。我们都平日。对。因为我们想说现在是农历7月，所以多一点人会比较壮胆。我们突然是没有这机会的。我应该是哦，感觉得到哦。我有看到就是我 follow 到你那个换车那一集，
然后换车的时候就发了哎。哎，那你是昨天就夜冲吗？还是？对，昨天就夜冲昨，天就夜冲。打扰你，我不不会打扰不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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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啊谢谢。没事没事。然后发现我们前面要做早餐，笑死。现在是铜锣烧，对啊，还是铜锣烧。我该不会认错认错，该不会做菜都是 AI 吧？这两个人吃铜锣烧，笑死。就做一做啊，就在而且我还咬一口，然后看他。可能平常做一做，然后就吃铜锣烧对了，，不要说哦好难吃哦，吃铜锣烧好了。不难吃。其实来周五跨周六的营区，被好几组认出，有点害羞。你会害羞？你不是说等一下出去的时候要沿路打招呼？然后我怕他们啊，发现怎么这人那么比本人还肥？哎，比本人还肥，本人更肥还是？可能更肥，怎么不太一样？对啊，怎么肥爆了？我们昨天晚上啊，我已经先去洗完澡了，然后小静啊，我拔完隐形眼镜，然后戴眼镜，刷完牙。对，然后我们在车上先稍微整理东西的时候，然后就看到远方，哎，好像有人要跟我们打招呼，然后的确是认识我们，跟我们打招呼，然后我们有点害羞，但对方其实蛮贴心的，就是说，哎，如果说可以合照的话，那明天早上方便嘛，这样子，对啊，超贴心的哎，他知道我们那时候最狼狈，重点是怎么认得出来，而且没有戴帽子，然后对啊，我有戴眼镜。对啊，然后我还变平头。那知道我的人应该都知道我是戴假发。笑死了！我应该不能讲笑死，他好笑，超好笑的，是好好笑吧？好像是说超好笑，啊，是哦，是的。现在年轻人都讲超好笑，还是好好笑。超级好笑。我们现在想要再去逛一下园区，然后这一位伊人，艾伦呐，这位伊人艾伦没有误会了， ，I 是我，这位小伊，小伊，你看得懂吗？小伊，看得懂吗？好 OK，你看得懂吗？我看不懂，我怎么可能看得懂？一定看得懂，这是哎呀哎。 OK， 他说他想要去郭富城，逛园区，然后跟全部人的打招呼，看有没有人傻眼。我没有，然后或者是我没有那么医好不好？认出我只是想走走，我也没乱说话。你不知道打招呼，你怕？我没有打招呼啊，是你自己说的呢。我操，我干嘛每次动不动跟人家打招呼？没有，可以笑。这不神经病！这边我又不是，我不是银主你。不是说你要学胡瓜？胡瓜什么人？胡瓜我什么人？不是随便人胡瓜谁都认识啊。是没错啊，但是他好强哦，就是随便就打招呼，也不会在那里尴尬。真的，废话，人家胡瓜呢也，是啊主持人呢。哎呦嘿，你这样子，人家就知道我在看胡瓜的节目，他那个 YouTube 还不错看啊，是吧？我也觉得不错，蛮好笑的蛮好笑的。刚才个防身鸟，我就放生鸟了。这边可以下去。然后等一下下去，已经好。吃早餐。七夕情人节，哇，好酷哦！哦，他们还会写那个第几路，可以偷拍你的招牌吗？可以。上面写七夕情人节。真的哎。嗨。走。哇，其实这边都满帐。对啊，对。多冷。哎。好像陪豆茶，是要把它打马赛克。可以啊，我们那个小朋友应该很想上去的。哦，这好酷哦，这个颜色。哦，他们都是背面那边的。没有，这个是面那边的。哦，对，哎，西瓜没人。啊。嗨。Hello。嗨。Hello。可以上镜头。拍小朋友上镜头。真的啊？真的啊？真的啊？啊，我们是不是很难笑啊？他是不是本人比较胖？这是小朋友。嗨。嗨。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那我们就小人物啊。不会啊，怎么会是小人物？要在你们帐篷前面拍哦。好啊，好啊。都可以。那我做那个很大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你好。要这边嘛？好啊。谢谢啊，谢谢，谢谢，没事，谢谢，谢谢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
3个小时的那种。可以。你这边就好。然后站我们一左一右好了。这里吗？对啊。弟弟会不会想要跟姐姐？不是，来，1、2、3。我们录影机可能有录到，我是不是要帮我们打马赛克？哎，没关系啊，真的吗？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如果有真的吗？没关系。真的好。我们很难笑哦。我们没有关系啊。我们打到那边。好，谢谢。拜拜。好害羞哦，一直跟人家合照。你在那一头，你我害羞啊。会害羞。他有写一个钓鱼区啊。哦。哇，球形的好像很高级耶，他们在弄那个菜，有没有偷拍一下？就这样。而且好像6人份。对啊，好像主厨哎，大主厨。大家都是面那边呢，面那边的人居多。啊。对啊。哦，这边蛮漂亮的。对。真的啊？那我帮你拍一张。哎，好像可以拍照哦。对啊。可以哦，你过来一点点。我现在在帮静静拍照，有没有？随便按2下就可以解决。我很怕掉下去。很害怕。还行吧。好像不错哎，好看。走。走。我们先走回去厕收完毕，再去溪边玩水。厕所完毕，干干净净，要去溪边玩水了。这脸怎么变成那么黑？我欧郎 K 沟啊，你知道下面有欧郎 K 沟了吗？没有了吗？好，改名叫好来哦，还是白人？白人是另外一个。你知道好雷啊？好来，好来 K 沟，好像是。好来 K 沟是什么东西？他改名呢？好莱坞的 K 沟。可能叫那个会被真的吗检举。可是我喜欢欧郎啊。好。好危险的言论哦！我真的觉得很酷啊！好哦。越抹越黑。啊，我就欧郎。你就不是，你是黄人，你是小兵。黄人，小黄人。好啦，要去溪边。对啊，怎么一点都不兴奋的样子？太阳超大了。要去溪边，那边又没太阳。OK，Go。那你准备换鞋子啊？好。我们决定从这边下去。好舒服。是不是真冰凉啊？慢慢走。好，我们要离开了。喝水水。喝水水。夏天要喝水水。水水是水水。拜拜。拜拜。哎，拜拜。拜拜。